三大保育是需要大家一起来的，包括你可以全家一起出动来我们的八卦山。这棵树它叫做光蜡树，然后啊，我不是有跟你们介绍的，这边步道很多，叫做什么？锹形虫有没有？哦，对了，这个就是锹形虫，它好最喜欢吃怎样？光蜡树的，喝它的果汁了。哇，你看它好漂亮哦！对啊，哇，这边很舒服。对不起，打扰一下喽。你好，我们是三山国家风景区的志工，那我们今天做行动旅游服务。对，因为我们现在正在推脊梁山脉旅游联，那欢迎你们来到我们的二水灯庙步道。哎 ，Google 说这边会有猴群呢。真的吗？真的啊，你看。真的哎，走走走。跟各位介绍一下我们的二水灯庙步道这边哈，它是一个很棒的一条步道。很短，它只有1.8公里长，那来回时间哦，大概40-50分钟，可以说是很快。这个灯庙步道它很大的特点哦，除了会看到很多传说中的猴子之外，另外我们的步道两边啊，它还种有西兰橄榄，还有光蜡树，所以如果你四五月来的时候啊，就有非常多的这一个独角仙让你欣赏。那再来这一条步道哦，它很快的可以在1.8公里里面从彰化到南投。去问看看。好。所以啊，有空的时候欢迎各位到我们二水灯庙步道。哎，请问，啊，我们你好，我们是三山国家风景区管理处的志工。对，欢迎你们来这边。我们现在正在做脊梁山脉旅游脸的行动旅游物哦。哦，所以你们可以帮我们导览吗？可以呀、啊。来，你们也欢迎一起跟着我们一起来参观、来走这条步道，好不好？来，走，我们这边走。这个步道里面，你可以观察到很棒的生态嘛，哦，那你看看刚刚你提到的，我们有这一个光蜡树很多，所以四五月份的独角仙，它大树会看到很多独角仙。那甚至现在每天，人家说我们的巡逻区有没有？哎，可以看到台湾猕猴，哦，我们二水有一个猕猴的保护区，所以有时候你在这个步道行走的时候，哎，你忽然间不期跟这个猕猴不期而遇哦，哦，所以有很棒的生态。现在就是从丰博广场来到这个地方，就是我们灯庙步道的入口。那从这边上去，我们就有1.8公里的这一个登山步道了。那当然，有的人会问说，哎，那灯庙步道不是有保证看到猴子吗？有，我们这边就有一只猴子，保证班一定会看到猴子哈。这是没有啊？还记得我们刚刚跟各位提醒的吗？我们在走灯庙步道，如果你碰到台湾猕猴的时候，有三不原则，还记得三不原则吗？再提醒各位，不喂食，不接触啊，不要去干扰它。所以上面真的有猴子吗？真的会有啊，不过要看你的运气好不好哦。来，我们现在就往上面来移动了啊、哦。好。所以会有树枝流出来，那它呢就会怎么样吸它的汁液啊？尤其哈、哦，公的这一个独角仙最厉害了，为什么？因为一般孵化出来，公的独角仙先孵化出来，然后它赶快怎么样，弄一弄，然后有了食物在这就会勾引什么，勾引母的，母的独角仙就会来吃，有没有？然后母的独角仙在吃得很快乐的时候，公的就会从后面怎样，把它勾引它这样，所以哦，就动物。
啊，你们大家注意找找看，看有没有那个猴子，它的尾巴如果跳得起来啊，一直起的，它就是猴王。被那个猴子盯上了，对，它才跟着它下山了。刚刚一直走，闻到一个淡淡的果香的味道，哈，就是这种橄榄的味道，哈，好像这西洋橄榄。那猴子会不会吃它？会。刚刚我们有看到旁边有没有？它有一些咬痕，这绝对不是人吃的，就是牙齿会去磕这个东西，而且也可以磕磕看，涩涩的，不好吃。这一个阶梯步道上去，现在几乎都是改从这个摸乳巷来上去这一个，哈。那这个摸乳巷跟鹿港的摸乳巷不一样哈，鹿港的摸乳巷，你可以享受慢慢的走。那这一条摸乳巷是怎么样？你要很仔细的走的。好，来各位来，我们刚刚很辛辛苦苦的从摸乳巷上来，摸乳巷上来之后，现在就来到了这一个寿天宫的这个地方。那为什么在火定干来？来，我们现在可以看看啦，它风景很漂亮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天气好的时候啊，我们甚至可以看到云林县的那个麦寮那一边哦。哇，好美哦！对啊，对啊，真的好美哦，真的，真的哦！谢谢你们今天的导览，谢谢。好，欢迎你们再来体验八卦脊梁达人寻猴去。